不会的，怎么会有人傻到冒着生命危险跑到火场里啊？更何况像林墨这样精明的人。什么东西被拿走了？这里都被烧成这样了，会不会东西被烧掉了？啊，只是我的一个小物件。没错，只是个无足轻重的小物件而已，干嘛要为了它冒生命危险呢？算了，我们走吧。明知道这根本说不通，心里却有个声音清楚地告诉我，林墨就是为了他回来的。这根本就像是在说，我心里理所当然地认为我是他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可是我又怎么会有这样的自信呢？明明已经说再也不会打扰我的生活，却总是无时无刻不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我们之间的关系究竟是谁无法放手？让你这么着急，难道是你妈妈留下的东西？不是的，所以是林墨的东西。别一副被猜中心虚的样子，你转过脸我也看得到。这很难猜吗？反正你的人生里除了你妈妈，就只有林墨。我也是谈过恋爱的，所以每次被甩也是因为这两个人。对不起啊，我只是想谈个甜甜的恋爱，并不想听你家里这么沉重的故事。你一直说的都是你弟弟，你不会是弟控吧？哇，太组长这么帅，居然每次都是被甩的那个吗？你不要总是当着小朋友的面说我的坏话。我讨厌林墨，你是知道的吧？只要有眼睛都看得出来。可是我根本没公开说过。人的感情是隐藏不了的，不论喜欢还是讨厌，都一样会让别人看见。就像你即便不说，我们每个人都知道林墨对你来说有多重要，但只要你记起来所有事情，你就不可能离得开林墨。是，不管是亲情、爱情，还是什么感情，在这段关系里，我早就被他掌控，深陷其中了。你听上去想要劝和，但我们已经分手了，开始和结束都是我，从始至终都像个被牵着走的傻瓜。我那么讨厌他，干嘛要劝你跟他在一起？我巴不得你们老死不相往来，但这不现实。我是想提醒你，整理好自己的心情，如果真的分开了，就不要再留任何念想，好好的走自己的路。如果还心存喜欢，干干脆脆的去找他，把想问的都问清楚。能问的我已经问过了，包括你假装失忆，对我隐瞒你母亲是凶手的事吗？还是说冷眼旁观我苦苦追寻真相这么多年的事？你觉得我不理解你，只是因为对你还不够了解？林墨，你怎么敢这么自负？那是因为什么？结果只是更清楚地知道自己究竟多喜欢他，喜欢到再陪我一分钟，即便对他带着恐惧和疑惑，我就放你走。可听到那句再也不见的话，再也胸口仍然像灼烧一样疼痛。我觉得你还是没问清楚，你问过他到底喜不喜欢你吗？没有。事到如今，单纯的喜不喜欢还重要吗？重要。如果他爱你，你将成为他一生的一把锁。一开始你为了他辞掉警员的工作，不就是做了这样的打算？我一直以为你早就想通了。你从小看着林墨长大，他的异常不可能一点都没有发现。你扪心自问，为什么当初没害怕的远离他？因为当时从没有想过，如果有一天他因为这些事必须离开我该怎么办？我的恐惧不是害怕被他伤害，而是害怕如果他真的犯罪，那我将如何孤独地活下去？我无法判断成为他的枷锁是对还是错，我只能选择当下看似正确的选择。那么林墨呢？他在乎我，可这种在乎究竟是哪一种感情呢？很想问他，但是又怕真的听到对方说出和自己语气相悖的话。